大家好，现在我们呢开始第14讲。从这讲开始呢，我们就正式进入学习单片机仿真的操作。关于这个单片机仿真的操作，我准备用2到3讲的时间将它全部讲完。那么呢，我们怎么讲？我还是准备按照这个班主任上面的这个顺序，先讲什么，后讲什么。他上面怎么讲，我就怎么说。我们看看班主任的，看看他是按照什么顺序讲的。首先是这个源码及调试，这个是教你怎么样使用这个代码调试窗口。下面呢，这个是教你呢怎么样使用他自己的一个编辑器，产生这个可执行文件和调试文件。这个呢是诊断和跟踪工具，就是对系统的一些信息，如果出现错误了，怎么样诊断？之后呢就是讲这个观测窗口，再下面呢就是讲这个断点触发的一些元件。我们先看第一章源码及调试。我们说一个仿真软件，它支持的单片机种类越多越好。但是还有一点也很重要，就是它要能够支持对这个单片机的代码进行调试。那么呢，这个 purchase 呢，它支持单片机种类，我们在第一章里面已经介绍过。然后它的调试方法呢，我们今天具体的说两种。在 purchase 里面呢，调试源代码的这个方式主要有两种。第一种呢，是将它作为一个独立的调试器；第二种呢，是将它作为一个虚拟的 ICE。我们下面，将会对这两种方式进行重点介绍。先看第一种方式，将它作为一种单独的调试器，什么意思？它是什么意思呢？它是这样子的，它就是说你在另外的一个编译环境里面，比如说在 Q、在 MATLAB、在任何一个编译环境里面，你将这个源代码先编写源代码，写完好之后编译连接，然后生成一个调试文件，然后呢，在这个单片机里面。在这个选项里面，将这个调试文件加载进去，那么的话，它就能实现调试。那么有一点就是，你这个调试文件，你这个单片机，你这个 purchase 它必须支持啊。那么这个 purchase 它到底支持哪一些调试文件呢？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。它支持哪些调试文件？最常见的 EOF、DWARF 这个调试文件，这是一种呢被 Purchase 推荐的调试文件格式。为什么被推荐呢？因为它可以有这个很多调试方面的这些显示的一些细节，并且呢它是很大众化的，就是说。它能够被很多编辑器支持，并且呢，它调试文件当中包含的信息也非常丰富。你看，它就是说，它目前呢能够被最流行的编辑器支持，并且呢，它希望这个格式将来被更多的编辑器支持。这是这个 ELF W DWARF，在这个写这个文档的时候，这个格式它已经被这个 AVR 和 ARM7 模型所支持，并且呢，它很快就会被这个 PIC 系列单片机支持。
下面是其他的几种，我们这样子，我们具体说几种，具体说一种，比如说咱们说这个 OMF51，这个格式我们稍微熟悉一点，因为呢，它是通过这个 kill 这个编辑产生的。它是指定这个标准的 OMF51 作为这个调试文件格式。那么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看这种 OMF51 它怎么样调试这个文件。下面的都是类似的，就是说只要它是调试文件格式，那么它就支持这个单步执行。等等一系列调试，下面的这些调试文件格式都是类似的，我们就不一一说了，我们就说这个 OMF51，并且这个格式也是我们今后用的较多的一种格式，因为呢，只要你使用这个 kill 编辑器，它都能产生这种文件格式。我们就将上次咱们画的这个例子给打开，第九讲的例子。这个例子，然后呢，我们再将什么打开呀？再将那个 kill 打开。这个是 kill 的编译环境，这个是原文件。当将原文件写好之后，需要设置一下，在这里呢，在输出这个地方设置一下。我们需要管的是这里，默认的时候这个地方是没有后缀的，你需要在这个地方加上一个点 OMF。就是说，默认这里是，这个名字就是你这个文件的名字，然后你需要给它加上后缀，点 OMF，这样子的话，它才是一个能够被它识别的一种调试文件，你看可执行的这个文件，然后我们点击确定，当你在编译的时候。编译通过之后，那么它就会产生这个点 OMF 这个文件。我们看一看，它就会产生这个点 OMF 文件，在什么地方呢？这里，这个文件，将这些做完之后，再在这个。HS 的环境里面，点击这个单片机的属性，在这里就选定那个，在这个格式里就选定 OMF51，然后就选定它，点 OK。那么当你点暂停之后，点单步之后，它就会弹出这个原文件的这个调试窗口。那么在这里，你就能实现这个原文件的调试。我们再来说一下和它类似的一些文件格式，只是给大家看一下。就是别的一些调试文件格式，它也能支持这个，就是调试。我们就选 PIC 系列的吧。看看这个是不是？哦，这个是点 .hex 文件。这个点 .hex 文件呢，它有个什么样的特点啊？如果你的这个点 .hex 文件是通过别的编译器产生的，比如说通过 kill 产生的，就是说也是在这里进行设置，在输出这里生成一个点 .hex 文件，那么再将
再将这个单面件的属性里面添加这个 .dhex 文件的话，那么它可以运行这个程序，但是呢，它不能够单步执行，就是它不能调试。那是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 .dhex 文件，它是一可以下载到这个单面机里面去的，就是说它是最后的下载到这个单面机里面的这个程序，这个目标文件，它里面呢并没有包含这个调试信息，因此呢它不能调试。一个文件它要能调试的话，它需要包含很多信息。比如说，看看这个地方，你看，最常见的错误，人们所犯的最常见的错误，就是给这个地方它添加一个 .dhex 文件，然后呢，它就在询问，它为什么不能够实现这个源码器调试呢？这个地方大家千万要注意，这个 .dhex 文件它是不能够调试的。它只能够运行，不能调试。就是说，为了能够提供源码级调试，我们需要更多的信息。什么信息呢？地址信息，高一级的这个源函信息、定量信息等等。就是说，它需要很多调试，很多信息，它才能够调试。一般的，我们通过编译器产生的文件，就是说，如果有这个 PLTS 它支持的调试文件格式，就尽量用这些调试文件格式。如果实在是没有的话，那么你就用这个 .dhex 文件格式。如果呢，这个 .dhex 文件是它这个 PLTS 它里面的一个编译器产生的，那么它是可以调试的。它为什么可以调试呢？其实它产生这个 .dhex 文件的时候，它还同时产生了另外一种文件。这个问题我们以后说。你看啊，它也是可以调试的。你看，一样出现了这个调试文件这个源文件的这个面板。因为呢，它不仅产生了这个 .dhex 文件，它同时还产生另外一种调试文件格式。只要他们在同一目录之下，那么它就能实现调试。这个我们先不管，我们看一个别的调试文件格式的例子。我们找一找。哦，你看这个.bis，你看这个一种类型的单片机，它就能支持这么多调试文件格式。你看，它这里就有 .dhex 和 .bis 两种文件格式可选。如果你选第一种的话，它就不能调试；选第二种的话，它就能实现调试。咱们看，你看这里一样有这个调试文件窗口。等等，它还有另外一些调试文件格式，就是说另外一些包含信息更丰富的调试文件格式，就是它这个上面所建议的什么格式啊？它上面所建议的那个第一种文件格式 EOFDWLF 这个格式呢，它会产生两种文件，然后呢需要指定这个它给这个单片机属性，另外一个它呢，它就必须和它在同一个目录之下。我们看看有没有什么单片机是这样子的呀？哦，你看 EOF，它就是这个调试文件格式。你看，
它一样也可以进调试，进行原文进调试。这是第一种调试文件的方法，就是把这个 Peltrius 将它作为一个单独的这个调试器，然后在这个单面镜里面载入这个调试文件，那么就可以实现源码级调试。这是第一种调试方式，也是一种比较通用的调试文件方式，因为它支持的这个调试文件格式很多，并且要是实在是没有这个调试文件格式的话，它还有这个 .hex 文件可以使用，因为任何编译器它都会产生这个 .hex 文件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文件是最后要下载到单片机上面的这个文件，它虽然不能调试，但是它可以执行。另外一种方法呢，就是将这个 Peltrius 作为这个虚拟的 ICE。那么我们解释一下，这是一种什么样的调试方法？这里将它作为一种虚拟的 insecure emulator， 暂定的仿真器。在写这个文档的时候呢，这个虚拟的 ICE 方法呢，它已经被这个，它只能被它被 kill 的 ubc 这个环境支持，被这个 IAR 的这个 embedded workbench 支持，并且还被这个 microchip 的 map level 支持。就是说到目前为止，它只能被这三种编译器支持。所以说，你要想使用这种调试方法的话，就必须是这三种编译器之一。比如说我们熟悉的这个kill 核弹和 Peltrius 的零调，它就属于这个虚拟的 ICE 调试方法。另外还有这一种 map level， 我们用的可能不是很多，但是待会我做一下演示大家就会知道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一看怎么样做。还是看到我们刚才那个例子，我们先看一下怎么样，实现那个 Peltrius 和 kill 的这个联调，也就是将 Peltrius 作为一个虚拟的 ICE， 其实非常简单，非常非常简单，只需要进行两项设置就可以了。第一呢，是需要下载一个连接程序，这个程序呢在很多地方都有下载。这样子，我给大家演示一遍如何下载这个连接程序。我们呢从它的官网上面下载，我们看到我们支持选择什么呢？选择它支持的编译器。你看这里有很多编译器，我们看一看 kill， 这里呢我们点击这个，然后点击下载的话，那么就可以下载这个连接程序。点这里，就这个东西。下载完成之后，然后将它安装之后呢，在它的这个地方，你点设置的话，它这里调试，它就会多出这么一个 Peltrius vs M Simulator， 多出这么一个选项，选择它，点确定，然后呢，在这个地方，在调试这个地方选择使用远程调试器。
选择它，那么就可以实现联调。显然，我的电脑上面都已经装好了，那我现在呢，就可以实现联调了。你看，当我点调试之后，它是不是将 PLTS 也给启动了？没启动。看一看。哦，这地方需要点它。那我再点调试。看它是不是将它给启动了？你看，它就将它给启动了。然后你再这么调试就可以了。你看。方法就是这样子的，很简单，就是你只需要安装一个连接程序，至于他们怎么实现的，你就不管。这个方法呢，就是说使用 Q 编辑的话，大部分人都会使用这个方法，因为这个方法的确是很好，有它的这个优势。这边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它在 MATLAB 这个环境里面。怎么实现这个调试？那么我们就看另外的一个例子，看它的演示的这个例子。这个里面所有的例子，它都是将这个 PLTS 集成到这个 MATLAB 这个环境里面去，就是说将它作为一个虚拟的 SE。我们随便选一个。好，这是这个例子的电路图了，然后我们。找到这个例子，我们将这个文件打开，你看，这个文件夹就是这个它所在的这个目录，然后我们点击这个，它是一个什么？它是这个MATLAB 的这个工程文件。打开之后呢，我们点这里，点调试，选择工具，选择第一种，那么它就会，然后将那个文件打开。其实呢，是完全在这个 MATLAB 编译环境下调试，和它已经没有什么关系了。你将它关了都可以。通过这个绿色的按钮呢，可以启动仿真。此时这个时间是多少呢？此时这个仿真并没有进行，你看，时间是零。然后点这个的话就可以启，就会就可以运行了。他说这个。我这个工程呢已经过时了，你是不是想重新编译？如果你点是的话，它就会弹出这么一个窗口，编译失败了。显然是什么？显然是由于这个版本的问题导致这个编译失败。我们不管它，虽然编译失败，但是它照样可以运行。我们点否就可以了。然后在这里呢，可以看各种各样的东西，观测窗口。我们点停找，我们来看另外的一个例子。这个例子由于它这个版本的问题，导致这个编译失败，就是导致很多该调试的东西都不能调试了。我们看另外一个，将它关了啊。看看这个例子，
我们点启动仿真。然后呢，点运行。这个是运行，这个是什么？哦，这个是，那我们点它。可以看到这个单面机呢，这个单面机仿真程序呢，它已经开始工作了。我们点暂停，就是我们点。这样子，重新来。我们点裆部，你看，那么这样子的话，它就能实现这个调试。当然，如果想调试的更好一些的话，那么必须对这个边缘环境有所了解才行。由于这个边缘环境呢，我之前并没有怎么接触过，因此呢，我对它的一些功能并不怎么熟悉。我是通过这个地方的一些介绍，了解到它可以怎么调试的。通过这里的介绍。这里。我们来说一下。它在这个边缘环境里面，它的这个里面的功能和它和在 Pair TS 本身里面的这个功能有什么区别啊？我们先停止，关了。就是在这个上面呢，你依然可以放置什么？比如说你可以放置虚拟仪器，可以放置虚拟仪器，放置第二探针什么的。在这个地方你是不能够放置元器件的，因为如果你想放置元器件的话，那么你必须到这个 Pair TS 里面进行修改。我们点这个就可以了，那么它就会启动它。你就可以在这个里面进行修改。这上面的上面依然可以按，这个地方按钮依然可以动。就是说，当你这个地方改好之后，那么你将这个它就是嵌入到这个边缘环境里面去。应该来说非常方便，调试起来非常方便。虽然在这个里面的功能呢，并没有在这个里面的功能强，但是由于将它由于这样子呢，它是作为它的一个窗口。这样子看起来更加方便一些，并且你可以使用这个边缘环境里面的一些调试的工具。我们再来说一下采用这个 MATLAB 进行调试的一般步骤。首先呢，你建立这个项目文件，编写源文件，然后呢，在 Pair TS 里面画这个电路，画完之后呢。选这个地方，将这个 Pair TS VSM 作为这个调试的方式，那么就可以了，那么就能够，实行这种调试方式。与这个调试更多的一些细节呢，我就不讲了，因为呢这样子会浪费大家的时间。很多人呢，他使用的并不是这个编译器，如果有兴趣的人呢，可以自己看这个帮助文档。其实也非常简单，只要你对这个 MATLAB 编译器比较熟悉的话，那么操作起来就会非常简单。我们再回到 Pair TS 里面去，将它关了啊。其实我们在这里呢，也依然可以实现调试，依然可以调试。就是调试方法是多种多样的，
我们下面讲什么？我们下面就讲我说的第一种调试方法，就是将这个PHS 作为一个外部的这个调试器。我们将这个方法再回顾一遍，就是首先在你自己的编译器里面，让这个输出文件是这个 PHS 它能支持的一种调试文件，然后在这个单片机里面选定这个调试文件，那么就能实现调试。当你点当不的时候，这个时间尺是这样子。当你点暂停的时候，它就会弹出这个原文件的这个窗口。如果没有弹出来呢，那你就自己在这个地方选，自己在这里选。下面我们就以这个例子来讲一下相应的操作。首先呢，这是一个原文件的这个调试窗口，它也是我们调试的一个主要的界面。它上面显示了代码，这个代码它用汇编写，它是用什么写？用汇编写的。有些代码呢就可以用 C 语言写，都可以的。我们先看看，我们先点左键，看看它有哪些命令，我们一条一条的说。第一条是点它的话，就是有些，看看啊，在这里面也看出什么反应，就是说，如果你这个原文件是用 C 语言写的话，那么你点它的话，它会将这个 C 语言相应的，然后将它变成汇编语言。我们就看我们自己的例子吧。我们就看我看这个例子。调试文件格式呢，你就要选这个。你看啊，当我选第一个的时候，你看它每一行下面就会出现一个汇编，就是说它将这个 C 语言翻译成汇编语言。第二个什么呢？Go to line 就是到哪一行去，只是前面没有显示行号，我们可以让它显示行号，让它显示行号，然后再 go to line 的话，就可以直接，比如说20，下面一个呢，go to address 地址在这个地方写的，看到没？那我们就选 go to address 001C。001C，它怎么去这里呢？0003，这是这个 go to address，下面一个呢，查找，查找字符嘛，比如说我就查找个 show。看到没？show，这查找，还有呢？当我在某一行这个地方双击左键的时候，就会在这里设置一个断点，看到没？就可以设置断点。然后这个命令就是。你本来是断点的话，那我们就可以将它清除。当然，你在这个上面再点击左键也可以，再双击左键也可以。
下面还有什么呢？就是说，比如说你先设这个断点，然后点两下，然后在这个地方使用断点的话，那么它又会变成这个样子。就是说，当它是空心圆圈圈的时候，它表示的这个断点，它表示它这里有断点，但是它并没有使能，就是它并不起作用。如果你再点击左键的话，再双击左键的话，那么就会将这个断点清除。这里是什么呢？如果你选这个的话，那么你这一次断点在这个地方，然后你将它停了，之后你再将它打开，那么这个断点它并不会消失，断点它并不会消失。你看，此时它消失了，是因为你没有选它。如果你选它的话，那么我将它停止。再打开，那么它并不会消失，看到没？这里是显示的一些东西，显示行号，显示地址。这里显示什么？它是什么呢？它是这个东西。这里是显示操作码。操作码是什么？操作码就是和汇编语言相对应的这个机械指令呗。我们需要，既然有需要操作码的话，那么我们需要先将汇编先调出来呀，对吧？之后呢，我们再点击这个。如果你不选它的话，它是这个样子的。如果你选它的话，你看，它就将这个汇编指令相对应的操作码给写出来了。上面还有什么呢？下面就不用说，一个设置字体，一个设置颜色。上面就不用说了，这是这个原文件调试窗口的一个主要的操作。大街上面它还有一些相应的这个工具呢，这个是step over，这个是什么？step into，这个是 step out，这个是 run to name source line。比如说。我们从头开始啊，选在这里选择这个 C 文件，然后我们点 step over，你看它在这个地方，它要等这个 ri 等于一，它 ri 什么时候才等于一呢？就是它要接收到这个数据之后，这个 ri 它才会为一，所以说这个地方我们就给它发送数据，给它发送一个一。然后我们在这里呢设置一个断点，然后点全部反射，那么就到了。我们再点 step over，只是呢我们在这里也要设置一个断点。你看，在这上面就多了一个一。这是关于这个原文件的调试，我们再来看看另外的几个窗口，在这里选8051 CPU，第一个是寄存器，在这里是不是能看到这个8051内部的一些寄存器，是吧？还有呢，还可以看到什么呢？SFR 特殊功能寄存器，特殊功能。存储器、存储地址，还可以看到什么呢？这个是内部的数据存储器，如果你需要的话，可以将它们全部打开。在有些这个调试文件格式呢，它还支持另外一种，什么就是那种变量。可以显示变量，我们看一下，能显示变量肯定是很好，对吧？如果你是用高级语言写的话，那么它要是可以显示变量的话，
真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。但是那种呢，OMF51 呢，它并不能显示这个变量。虽然我是用高级元写的，但是它并不支持这个变量显示。看到没？它可以显示一些变量的名字。它也是在什么地方找的啊？它也是在这个地方，在变量名这个地方。那么，所有的变量呢，都可以查看到，名字、地址，还有它的值。这里呢，一些的是一些显示全局变量，然后呢，显示。它显示类型，这个是显示上一个时刻的值。好了，今天这一课呢，我们就讲到这个地方。